除非你放手，不然我都不会离开你身边。新郎，请你亲吻你的妻子。除非你放手，不然我都不会离开你身边。觉得我们现在这样子好像不太真实。太真实什么意思啊？嗯，我第一次这么主动，都还没有机会确认你对我是不是真的也有感觉喜欢我，我们就在一起了，所以我才觉得不真实。好了，可能是我多想了。你干嘛？我不需要他了。哎，我的卫生戒指。哎呀，不得。从这一刻开始，周正跟梁小叔告别单身，以后这两个人的身边不准有其他异性出现。你是让我把单身戒指拔掉的，怎么不掉？还是你还是想把它戴上，继续当单身？我好像交了一个很强势的男朋友。知道就好了。小姐，我今天要的，我要的。你帮我拿一下那个。好，骗你的。你过来，你耍，你耍赖，过来。耍赖就耍赖，我就是耍赖。给我。不要，不要，你用手的。还有还有其他夹子，你可以自己用啊。要啥？在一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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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在一起。其实不瞒你们说，我们已经在一起。那个手，你，哎呀，小叔，你这么过分，你怎么没有跟我讲？那个手，我没有不讲，我只是来不及说嘛。哎呦，既然都
已经在一起了，那就赶进度，朝下个目标进行。牵手，牵手，牵手，牵手。你们几岁了？跟不上时代，怎么只牵手呢？嗯，奶奶说的是，垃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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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们好了，好了，太夸张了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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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哎呀，别闹，别闹，别闹。哇，怎么啦？我被烟熏到。你眼睛被烟熏到？哎，不可以揉，不可以揉，我帮你吹。有没有家好？小叔，又亲下去了吗？啊！我数到三，你就跑 ，OK？ 一，好。在你背后，可以帮你挡下所有伤害，
愿意这样永远守护着你。不过你还欠我一个很重要的东西。我欠你什么？把我的眼泪还给我。你知不知道你擅自主张跟我分手，为了你流多少眼泪？好，我全负责。但是你的眼泪要怎么还？答应我，未来的日子里面，我们都不要再哭了。我们就用一滴眼泪来换一个吻。I know， 思念会继续。I know， 悲伤都会变成过去，然后我们的爱蒸发空气，轻轻的呼吸。爸妈的问题就可以解决了。你不是希望他们和好吗？你这是在威胁我吗？对，我就是在威胁你。梁小轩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等一下，你是这人？怎么了？哎，你现在穿得这么帅。我是穿睡衣素颜，还绑这个什么苹果头，谁想要这样子被求婚啊？这样的话，你爸妈就没有机会见面了，真的算了。等一下。好了。所以，你愿意嫁给我？亲友的面前，我要宣布你们成为夫妻，任何人都不可以把你们分开。新郎，请你亲吻你的妻子。我的爱绝不撤退。就由我和我的新郎为大家敲下幸福的钟，希望大家跟我一样，终身幸福，幸福终身哦。